狮子呀，狮子呀，你们这感情路啊，最近走的那叫一个坎坷。原来那热乎劲儿跟夏天的大太阳似的，现在咋就凉飕飕的呢？心里头那点纯真和热情，跟被秋风扫过似的，秋风扫落叶啊，剩下一地的落叶和伤感。你说你这心呢，就像是经历了暴风雨，表面上看不出来，里头那是千疮百孔啊。再加上这数字3这一冒头，哎呦喂，更是让人心里头直打鼓。这不就明摆着的吗？你们这段感情现在正被第三股力量撕扯着，外头有那些个想插一脚的，里头呢又有现实这座大山挡着道，看着人直心疼。你心里头那个憋屈啊，跟吃了黄连似的，天天在那儿琢磨，我这还是当初那个我呀，他咋就变了呢？这种无助和迷茫可真是让咱狮子座的朋友一个个跟霜打的茄子似的，蔫了吧唧的。不过呢，咱话又说回来，这风元素的牌面就像那夜空中最亮的星，给咱指了条明道。风啊，它代表着变化和未知，这不就说明吗？这感情还没走到山穷水尽的地步呢。虽然啊，现在啊看着是冷冷清清的，可风一吹，啥都变了。所以说，狮子的朋友们，咱别老在那儿自个儿跟自个儿较劲了，你得琢磨琢磨这局咋破。咱们得看看整体画面啊，瞧瞧里头还藏着啥转机。当然了，我的解读就是希望能帮到大家，启发大家。我都得提醒你一句啊，这解读就是面向大众的，咱就图个乐呵，千万别全当真，别对号入座。具体有啥问题，咱单独再唠啊。狮子座，你这感情路走的可真不容易，跟走钢丝似的，两边都是悬崖峭壁，心里头跟明镜似的，知道对方那边可能还有别的啥想法，可不确定性呢，就跟那雾里看花似的，让人心里头直打鼓。你这人吧，又讲究个宁缺毋滥，是不是？要的就是那份纯粹和坚定。要是给不了，你宁可放手，你也不委屈自己。可呢，这话一说回来，你这心里头也不全是痛快、不甘、遗憾，就跟那吃了半拉西瓜，扔了可惜，吃了呢又堵得慌，是不是？你老觉得就差那么一小步了，就能圆满。这时候放手，那简直就是往自己心窝子上捅刀子呀！你内心的矛盾就跟那俩小孩打架似的，一个说坚持，一个说放弃，把你整的那是晕头转向。然后呢，你这一犹豫，可对方呢还误会了，以为你要撤呢，结果人家为了留住你，反而整得更冷淡了，还跟你赌气，想看看你到底啥态度、啥意思。更糟心的是啥？你还觉得对方心里头藏着啥大事没跟你说，那感觉就像是你头顶上悬着把剑，随时随地都有可能掉下来，你还怕呀？怕这一揭开心就更碎了。你也知道一个谎话得用多少谎话来圆，对不对？对方现在就是骑虎难下了，不知道咋整啊。后续啥情况，对方会不会有啥行动，这事儿啊咱们还得接着往下看啊，别着急。哎呀，你瞅瞅对方，你瞅瞅这事儿整的，对方他确实是在躲猫猫的跟你，狮子你一主动他也能搭个腔，但他感觉嘛就像是被人推着走，心里头其实不乐意，他又没办法。你要是不主动，我跟你说啊，他那边就跟没了电似的，动都不带动一下的，这状态让狮子你心里头跟猫挠似的，难受的很，感觉就像是被一根线吊着悬在半空中，上不上下不下的。但是话说回来，咱也不能一口咬定对方心里头就没狮子你，因为我瞅着吧，他那心呢其实还是往你这边偏的，就是说他那些个现实问题跟块大石头似的压在他胸口，让他没法敞开说，也没法敞开爱。特别是家里头那开关他过不去，长辈们一个个跟守城门似的，死活不让这门亲事进。这种时候人就容易着急，一着急就全乱了套了，乱了套了就容易说错话做错事儿，伤着狮子你了，那也是有可能的。所以说这么一来二去啊，俩人的心呢就跟那风筝似的，越飞越远，断了线了，是不是？至于这段感情会不会就这么黄了呢？咱也不光凭啊现在这点情况就下结论，还得看看最后这张结局牌啊。哎呀妈呀，最近呢你俩这感情啊就像是冬天里的一把火，眼看着就要烧旺起来了，那心动和激情啊感觉又能回到刚认识那会儿。不过呢，狮子的你现在跟我瞪大眼睛好好瞧了，这分开一小段时间，外头可有人想趁机钻空子了，你可不能让那些个新面孔给搅和了。你们这么个好事儿，但是你也别太往心里去啊，因为你俩这感情基础啊跟那老树根似的深着呢，这点小风小浪算啥呀，翻不了船的啊。没事，
咱现在啊，最要紧的就是把心里头那点个疙瘩给解开了，有啥误会，有啥矛盾，都拿出来晒晒太阳，好好说道说道。我跟你说啊，感情里头啊，沟通那可是最重要的，别老想着啥都不说的，对方就能懂你。这电视剧里头的桥段，现实可不好使啊！真正的爱呀，是得俩人一块磨一块练，你有啥说啥，心里咋想你就咋说，这样才能越走越近，才能心贴心。所以说呀，我劝你俩，你都勇敢点，你把心门敞开喽，你别怕露怯，也别怕对方笑话。你有啥问题，你直接摊开了说呀，说开了也就没啥事了，是不是？感情是不是自然就越来越瓷实了啊？当然了，个人的问题还得单独分析。散会。